哦，妹妹在干嘛？妹妹为什么这么安静呢？原来她在看爸爸玩 NDS 啊。NDS 是对的，可以带小孩。才怪，哪有人这样啊？不然你看哦，我把它盖起来。他很想把它打开，马上就俩拱了，俩拱了。咦，俩拱了。好了好了好了，好，爸爸打开，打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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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爸爸开，好，俩拱了。这样就安静了。糟糕，我女儿也会，以后会爱玩电动。对啊，原来就是爸爸教坏的。我没有教，我刚在旁边玩，他就爬过来一直看啊。啊，谁叫你要玩给他看呢？他一直看，我就想说，不行啊，我要把他收起来，要陪他玩。结果一收起来，他就开始哭了，然后拿出来，他才又安静。这他发现新玩具了，糟糕了！爸爸在玩《勇者斗恶龙》。好了好了，爸爸抱，爸爸抱，收起来收起来，收起来收起来收起来。好，阿烈公。哎，就是要爬过去啊！疯掉了！好，下去玩。好，疯掉了，疯掉了。找哥哥玩。哦，疯掉了。生气呀！这样不行了啊！哦，好，看爸爸玩，看爸爸。好，这样玩啊，这样看不到、喔。好了啦，去找哥哥玩，去找哥哥玩。